大家好，我哋今日嚟用粵語嚟朗讀一本故事《風姐姐來了》。風姐姐來了，看到窗外的紅花點頭，看到天上嘅白雲飄飄，我就知道風姐姐來了。風姐姐來了，我聞到淡淡的香氣，這香氣是風姐姐從鄉村帶來的，從美麗的花園帶來的。風姐姐來了，有些樹葉快樂地拍着手，有些樹葉快樂地跳着舞，也有些樹葉冇站穩，從樹上掉下來了。風姐姐來了，媽媽說，我睡覺的時候，風姐姐親過我的臉，還低低地唱了一首歌。風姐姐來了，風姐姐在我的耳邊說，你想不想飛？飛呀飛呀，真好玩！我帶你去飛一圈，好不好？我走到公園裏，風姐姐跟在我的背後，跟我玩捉迷藏。我聽到風姐姐嘅笑聲，就是找不到她。風姐姐來了，風姐姐輕輕唱着歌，經過我們家的院子。你看，媽媽曬的衣服飄動了。風姐姐，等等我，我要和鴿子一樣飛到天上，跟你一起唱歌。風姐姐來了，她低聲說着有趣的話，草兒笑得彎了腰，花兒笑得直點頭。風姐姐來了，她輕輕地敲我的門，我問是咪咪嗎？她說不是。我說你是風姐姐，請進來。風姐姐來了，風姐姐喜歡搬東西，她把天上的雲彩從東邊搬到西邊，她把我的風箏從地上搬到空中。我跑得很快，小黃狗也跑得很快。現在我找到風姐姐了，我撞到風姐姐懷裏去了。希望你喜歡今日嘅故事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